那我们就做一个给大家看，有没有人现在头部的问题？我有头部问题。你头部头这个昏胀，有点疼。另外，我眼睛视力越来越差，现在是零点一了，看东西很模糊。<是>呃，到眼睛店配配镜子也配不了，眼也配不了，镜也配不了了。好，你现在头昏胀是现在吗？正在。现在昏胀啊！啊、哦，每天吗？ 几乎是这样的，二十四小时都温胀。不是不是，就是睡着眼睛和眼睛可能也有关系，就是特别是上午。特别是上午。嗯嗯。那这种好不好治？嗯、個两整个两侧颈椎眼睛。好。虽然你这样多久了？我这眼睛病时间长了，是西医说我是那黄斑变性，说不可逆转，就让我等着瞎。他说、哦、只能是这样，没有什么办法了。哦哦、对。 对，有些是不,是不可逆。那基你这种不可逆，那眼睛应该是二四小时啊，是不是二四小时都不舒服？基本上是这样。啊，基本是。嗯、如果二四小时的容易治疗吗？不容易啊，所以这个都要分清楚。我眼睛模糊，看东西太模糊、啊。哎，那这个就是不容易。 我们只能跟患者讲不容易，但不能说绝对没效，绝对不能这样啊！那我们只能希望哦，你爸很大，那但是二十四小时难治我首先还是要说明，死马当活马治。好，死马当活马治。这个我我我觉得我可以这样做。那再来，你那个头昏是不是跟眼睛一样二十四小时的模糊？嗯，是主要是也是睡眠，主要睡眠不好了，可是这种情况就比较重一些。 哦，基本、呃、要好就好一些。啊、呃，如果有睡眠就好一些。呃、对,对对。那这样好不好治？好治，好治这个就好治了。那我两个、这个。这个这要分清楚，我们先把所有的症状都一一问清楚就，就、嗯嗯、就懂。我说这一套就是诊断学，在、嗯、还没有治你问完清楚，你大概能治几层，心里也有数。我最近就是一一两个月，这两条脖颈也疼。这里颈椎这里是吧？这两条脖颈。 啊、哦，这两条脖子、啊、对不對,對,对？對對對这個现在也在疼啊，对，就是那种<好>不是那么胀疼，就是那种酸疼。酸疼，嗯，那这个容易治疗吗？容易，容易，因为都不是二十四小时，所以听来听去，它最难治的，就是眼睛。所以我们这样一问完，大概如果你是医生，你看你也不要说的那个病名，那你眼睛是不是做过很多的检查？做过检查，就是找专家看的、哦。都转<轉>，啊，<對 S 1> 你看喽、哦。 我们哦，是不是也变专家了？我们光问诊就问出这个病是难治的，也不用照来照去，对不对？我们省了很多仪器哦，而且当下就了解哦，那不是比科学仪器更更科学的吗？是这样没有错。那其他的在西方医学，你头温、头胀，他有没有跟你讲怎么样？头温头脏、头胀，痛，是不是看你高血压了，或者和你这个？啊 神经系统有关系，哦、这个没治，没专门治。就没、哦、对我来说，已经次要的了。哦，已经次要了。能是对我来说最主最主要的，眼睛<哇>对吧？那那主要的，我可能一下子没办法搞好。嗯嗯嗯、但是次要的,、嗯哦、的，我确有能力好，那这个也，你看西方医学在谈的治不好你看就有很多病名，可能高血压啊，可能神经啊，反正讲了一大堆检、嗯、查，我看也不知所以然哦。 要不然检查出来如果有一个脑瘤，<laughs> 也当作一个证据，但这个都是次要的。好，那这个颈椎应该也是筋伤所致，头昏沉、头昏胀也是筋伤所致。好，那我现在来帮您按好不好？好，不会不会好好，那眼镜拿下来哈。好，其实有了这一套当诊断学，其实在治疗上哈，一般心很踏实。 跟我以前那种感觉不大一样。以前你针灸的时候，问了一半老半天，这个病能不能治好，自己心里还没有数；扎下去能不能改善，我也没有数。但是用这一套，大概问完了，大概心里都有数了。他做出来哪一部分会好，哪一部分比较不会好，心里清清楚楚。好，我们就开始来帮您治疗。我八我八十岁了。我八十岁哈。嗯。好。 你可以当我妈妈妈了 <疼好 S 1> 呵呵呵，这己疼吗？疼啊！疼，好，等一下哈、啊嗯。嗯。哎呀！哎呀！疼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十二、三、四、十。哎呀！四、七四、嗯。 好，哎呀，好，那我开始帮你按头哈，还能忍得下吧？嗯，好，好好，那我帮你按。嗯，这个是不是也疼？疼，疼，好疼，疼。这里疼吗？嗯，嗯，嗯，这里疼吧。 <noise> 可以吗？可以忍受吗？好。那这一条疼吗？这一条也疼。我现在帮他按颈椎，他也疼。这里是不是也疼这里也疼、喔、啊。那啊，这里呢？疼。疼。他整条颈椎也是疼的。 嗯嗯，好。嗯，我帮你舒缓啊。好，可以，这样可以忍受吧？行，这这可以。好，这样可以哈。那您再翻过来这一边，他头在，我来靠我这一边啊，歪我这一边，好，这样就可以。哎，偷偷眼泪想着讲。对，那开始会这样。嗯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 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四四、四五、四,四六、四七、四八。五十好，那你投在里面。好，好放松。投在里面。好，哎<好>、欸，放松，把手放松。好，好。 放松，我想着脚啊、哦，哎，放松，好、哦，没事，放松，我、哦、这里很疼啊，好、哦、我这里更疼哦，好、哦，这样我知道，那、啊、这里呢，也疼，也疼，好，疼，疼，好，啊，这里疼，好、哦，这里都疼，啊、哦。 好啊，这一条疼吗？这一条好一点，哦，这一条就好一点。啊，这就好一点。我现在按颈椎了，颈椎他说好一点，但是应该也有稍微疼。上面疼。啊啊，上面疼哦。上面，上面。啊，面疼啊啊上面疼哦上面啊上面疼啊对，这里颈椎上面疼，好。OK。好，好，我这样已经按完了。好。 那我们再帮他舒完一般按的时间不一定要很长，即使那么严重，有效就有效，没效你再按多久也没有效。哦，如果只是踏出经商这样舒缓舒服吗？舒无哦，这样按就舒服了。哈、哦。好，我先让你舒服一下。 这样就可以了。一般我们很多干眼症的也是这样处理。啊他痛点很痛，他、啊、按完有有时候他就会眼眼泪会掉掉出来，啊整个眼睛会湿润。那干眼症这样慢慢按，他真的眼睛会好哈、哦。现在舒服了吗？感觉看看。不不疼了，扭都不疼了。不,不，<laughs> 不疼了。 他现在头是不是也比较好？你看看啊，好谢谢，谢谢。不会不会，那你眼睛感觉现在呢？我我看看这个字。好，你看看，要不要戴眼镜看？嗯，不用，不怕。行行，我觉得比原来清爽了。眼睛也比较清爽吗？嗯，就是还是不是太明显。不是太明显。嗯好。嗯，好，那感觉还舒服了哈。对对对对，好。好太好了，这都不疼了。 <laughs> <laughs> 好，好，谢谢，<好>谢谢，谢谢。